各位大家好，我不想耽误那个演讲的时间哈，所以我就很快的介绍一下今天的讲者。今天来演讲的两位老师呢，都是留发的老师，一位是索邦大学艺术学博士的孙维轩老师，另外一位是造型艺术平面跟活动摄影研究的张仲良老师。孙老师跟张老师呢，他们一直都有许多不一样的作品展出。那今年特别邀请这两位老师到本校来举办一个讲座哈，是因为今年二月他们应客委会的邀请，在桃竹苗地区哈做了一些客家的田野研究，并且也拍摄了一系列的照片哈。二月的时候应该已经展出完毕了，现在在苗栗好像有那个继续有这样的作品的展出。那今天非常高兴哈，可以邀请他们来跟我们谈一谈，在客家这个拉曼台三线的这个摄影里面，他们得到的一些心得，还有他们的一些作品哈。那我们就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孙老师跟张老师。各位同学、各位贵宾，大家好。那很感谢这次主办单位的邀请。那我们这次的展览呢，就是目前巡回了三个地方，那待会儿会再跟同学分享。那主要的话，我们今天的演讲会分为两个部分。那因为我是协同策展人，所以我会大概讲一下这个概念的原型是怎么样。然后呢，第二个部分呢，会由张仲良老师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他以创作的一个观念，然后去看我们的客家的文化。刚才有提到，就是说我们其实都在法国，怎么讲呢，游历学习了蛮长的时间啊。那其实用法国的角度回来看台湾的一个文化哦，我们会有怎么样的想法，然后我们在跟外国人交流的时候，我们又有怎么样的文化认同。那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今天想要分享的重点。好，那我看我们就直接从简报开始一起来看。好，那我们这次的定义是从法国影像美学看客家文化，然后追寻浪漫台三线。那其实我们在法国在到处游历的时候，其实因为很新鲜，所以我觉得可以找到很多元素，所以我们希望说能够把这样子的一个经验或一个激情，然后来看一下我们台湾的文化。好，那我先大概简单的介绍一下我自己。其实我对艺术非常的喜欢，所以呢我算是一个斜杠青年，然后我也做了很多不同的尝试。那我首先先念了美学，那万神殿索邦大学其实是欧洲最古老的学校之一，那它已经存在有八九百年了。那我是先念了美学之后，后来呢我觉得对于文化的研究产生了兴趣，所以我在那边是研究了华人的当代艺术，然后所以我就继续攻读了艺术学博士。在这样子的一个情形之下呢，我发现策展这样子一个有意思的行业，因为它就是可以整合所有艺术的兴趣，有点像导演这样子一个特质啊。所以我后来又去念了一个商业艺术与文化管理的硕士。那我这个图片觉得很好玩的是，我有的时候要戴工程帽，我那时候是去看法国南部的马赛的一个古迹，它正在盖博物馆，所以有时候要戴工程帽，有时候要戴学士帽。我觉得这两个蛮可以表现我的一个生活状态跟学习状态。好，那这个其实刚才介绍我的学历之后呢，那其实我也是在法国的艺术创意理论跟美学研究中心担任研究员，然后平常也有从事一些艺评的写作，所以也是艺评人协会的国际理事。因为2013年的时候跟摄影圈的一个认识，还有一些结合，然后那时候有一个法国的一个研究专案，待会我会跟大家介绍，所以我就后来成为博物馆文化学会的秘书长，那现在我也是在做设计系的兼任助理教授。那我自己其实一直对文化的研究还有交流很感兴趣，所以我们那时候也是去拿了一个法国文化部认证的博物馆跟古迹讲师。我自己生涯中蛮特别的是我也曾经在一个博物馆法国庞毕度中心，那我待会会慢慢用简报跟大家介绍。那也是因为这些经历让我看到法国的艺术的发展的不同面向。好，那所以刚才讲了这么多，主要其实就是两个重点，一个就是我在法国花了很长的一段时间，
那从我等于说有独立思考能力的时候，我大概就在法国度过了12年的时间。好，所以我再回来看我们的文化，那其实是一种尽情情趣的感觉。好，那我可能会有一种距离的观看，可是又会有一种亲切感。我觉得这种是非常微妙的。那我觉得在这次的一个展览也有一个蛮不错的结合。然后所以我们要做学术研究，然后也做了一些国际展览跟交流活动。然后我自己也是有从事一些水墨还有影像的创作。然后其实不管在哪一个领域，我觉得研究的展示还有推广都蛮重要，所以我们也会做一些出版的工作。那这个就是我刚才讲到的，是我在2012年的时候，在上海的当代艺术博物馆有一个特展，是庞毕度艺术中心的藏品展。他们翻译跟我们有点不一样，我们翻庞毕度，他们翻蓬皮度哈。那时候是。等于里头有展5个华人的艺术家，好，那其他都是已经在西方非常有名的欧洲艺术家居多。那其实那次的经验也是算是我毕生难忘。好，那尤其我的老板给我非常大 的一个影响。好，那这个是上面的这个是在上海展出的情形。好，然后下面的这个呢是法国庞毕度中心的本馆。好，那时候我们就是在这样子的一个空间里头工作。好，那因为是两边的，因为都是文化交流，而且因为时差的关系，所以我印象很深刻，就是我是几乎一天可能16个小时都在工作，因为有时差的关系。好，然后而且那时候展览筹备只有6个月的时间，而且他们的展场还没有盖好，就因为他们也是一个工厂，然后他要把它改建成一个博物馆的展示空间，所以那时候他们选择跟庞毕度合作。庞毕度是世界最大的当代博物馆之一，也是欧洲最大的，所以他们其实有一些很重要的一些规划，包括硬体的、软体的，还有知识的建构。我记得那时候我在当策展人的时候，连那个工程图都要看。就是电梯的大小、动线这些，他们都会需要庞毕度这样子的一个机构来做传承。那这个是当时我的老板那他也是庞毕度的副馆长，他叫 Didier Audanger。然后右边这个是当时的馆长，他是 Park Mo。 那其实我那时候我说他印象很深刻，除了工作的强度之外，还有一个蛮重要的就是尊重文化。我印象很深刻，就是因为我们知道华人一些重要的事情总是要黄道吉日嘛，所以那时候比如说我们原本说12月30号要开幕，可是他们说12月15号的这个日子比较好，所以他们希望提前2个礼拜。可是大家想一下，就是我们其实在筹备的时间平常是大概要1年，这样大型展到1年，可是我们只有6个月，再加上还要帮助他们硬体设备的建立，其实是非常赶的。可是那时候我的老板就扛下来了，他就说没有问题，他说我们要尊重文化。所以我觉得他的这个概念给我一个很深的影响。好，而且他在那个时候呢，譬如说策展的话呢，他连选书，就是我们的那个书店里头要展什么书，他通通都要自己挑过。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全面的一个方式。好，然后这个是我刚才讲的，在2013年的时候，我们一些法国重要摄影机构的参访。哦，那我们参访了6个地方。哦，那每一个地方都有一些重要的影响。譬如说这个是国家图书馆 BNF。 好，那他们最让我印象深刻的是它的影像资产的保护跟建档。那因为欧洲他们其实就是艺术品的保存其实已经有400-500年的历史了，所以他们那时候的摄影呢是跟版画一起收藏的，就是国家级收藏，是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所以在这个机构它是一脉相承的，所以我们还可以看到譬如说林布兰的版画同时出现在摄影的这个收藏里面。那这个让我印象很深刻。那这个是亚洲艺术博物馆 Musée Guimet。那他是我觉得他们对异国文化的研究，就是以法国来讲的话，亚洲是异国嘛。那他们对异国文化的研究，他们从殖民时期然后旅游记的收藏，还有他们的文献的收藏，这个都给我很深刻的印象。
然后这个呢，旁边的左边的这个是安娜卡提耶布列松，她其实就是很有名的摄影家布列松的侄女。那她现在是负责摄影的修复。那她其实只要法国的摄影作品要去 国外或者说国内各大机构展出的话，都必须要先经过她这一个关卡。她要确定她的那个摄影的品质啦，还有它的文献是不是完整。那像法国的修复其实也会给人家很深刻的印象，就是他说那时候有一张作品很有意思，他就是被撕成一半。为什么呢？因为那个是原本的老婆，他就不希望中间站了一个女性，所以他把它撕破了。可是他们在修复的时候，他们会希望把那件捡回来，然后再把它贴回去。他说这个才是修复的本质，像这样子的一些概念。而且他会写一些文字加注，说他为什么是破的，因为他曾经经历过什么样的故事。我觉得这个给我蛮重要的影响。那还有另外这个 Carnavalet 呢，它是城市专题的，就是所有关于巴黎的一些影像都会收藏在这里，然后包括绘画啦、雕塑啦、家具啦，只要跟巴黎历史有关的呢，都会在这边呈现。那我觉得这个其实也可以应用到，譬如说客家啦，或者说我们有一些乡镇要规划啊，会不会有这样的一个单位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个全面的收藏？然后这个是摄影博物馆，法国摄影博物馆，那其实它是一个协会开始建立的。然后呢，它其实里头收藏了后面的这些都是机具，就是从最先开始最大的相机要36个人抬的那种大相机，他们都有，就是最早期的。然后他们就是靠民间捐助，然后呢还有当时的一些文献，然后后来呢再集结起来，然后去跟政府请益，说我们需要有这样子一个单位。那这个其实我觉得为什么法国它在摄影的地位重要，除了它是发明国之外呢，还有他们一路以来的努力，180多年来的努力，我觉得这个都蛮值得学习的。那这个是我们自己个人的展览，那这个是一个欧洲摄影之家策划的华人海外艺术展。那时候我跟张仲良老师，我们都是算华人新锐艺术家，然后那时候是跟已经在法国还有世界有名的赵无极跟朱德群一起联展。那他当然他不是只限于摄影，还有水墨啊、版画、油画等等。那其实在这个时候我开始思考，就是说我们自己所以在外国的眼里要怎么样呈现我们所谓华人的一个文化特质。然后这个是我跟张仲良老师我们两个自主策展的一个叫做梦土，那主要是台发摄影家对于风景的一个诠释。那我觉得我们跟这次客家专案合作的摄影家也是在这个时候开始结缘的，因为我们发现风景其实它有非常多的语汇，还有它其实就是一个人文还有地景的一个结合。所以在那时候我们开始思考了风景在不同的文化背景之下的摄影家的眼里是怎么样呈现或者是说我们希望怎么样呈现所以这个展览对我们来讲蛮重要的。那时候也是有在台北还有巴黎两地都有做展出然后都是以群展的形式。然后这个是我们跟法国的一个学术线上学术志 TK21 一起开始做了一些当代影像的一些探讨那后来的这位艺术家这个是专职策展人，以前也是驻德国的法国文化中心主任那后来这位呢Marcia Verdier 也成为我们这次客家专案的一个邀请的对象。那其实我们会讲说，那法国到底教会了我什么事情呢？我说我在那边生活了12年，我其实印象很深刻的是说，在巴黎真的很有趣，就是说你散步就好像会走到不同的城市的感觉，因为每个区，其实他们这是地铁，其实他们地铁的站是很密集的，不像我们台北的地铁这么大。可是它每一区的那种特色分别是很大的然后而且呢每个地方都有它有特色的古迹像譬如说艺术我们一定会讲到蒙马特区还有蒙帕纳斯区大家看很多电影啦或者是说一些艺术史可能都会知道像这些地方还有譬如说罗浮宫啦然后凯旋门那这个我就不一一介绍了那但是呢我觉得它教会了我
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能够尊重传统，因为他们的古典跟创新是一个 并立的，而且他们很接受多元的形式。哦，那譬如说他们有日本区，有非洲区，有阿拉伯区，哦，就是说每个地方都有，还有华人区，哦，他们都有很多不同的明显的特色，哦，然后又好像并行不悖。哦，那这个是我蛮推荐的一个电影，哦，它叫做 Paris Je t'aime，哦，巴黎我爱你。哦，那这个其实是由美国、英国、法国不同的演员跟导演来合作的。哦，那他刚好每一个区，法国有20个区，哦，他刚好，哦，就是拍了18个区，哦，然后每一个地方有他的短短的故事。哦，那我会秀这张照片，其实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说我当初在想要规划客家的展览的时候，其实我在想说每一个地方的特色要怎么样把它影像化。哦，那当然因为我们这次摄影不是一个影片，哦，那但是我觉得要怎么样有一个抓到它的一个精髓，哦，用一些故事一些影像来传达它的影像叙事，哦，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蛮有趣也蛮重要的挑战。那像我们常会讲的一些法式风格，哦，其实一般来讲的话，哦，就是说法式风格大概是从譬如说法兰索瓦一世 François Premier，哦，开始，哦，然后呢他开始有一个国家典藏的概念，然后开始想要觉得法国的文化，哦，会是一个很重要的外交软实力，哦，所以他从那个时候就开始来做了，哦，然后到后来的譬如说路易14，哦，那譬如说我们常常讲的法式，哦，可能会觉得很华丽啦很威严，譬如说凡尔赛宫，哦，那其实17世纪的巴洛克，哦，然后还有呢就是我们说的那种很公主的风啦，然后或者说很轻柔的很浪漫的，其实，哦，我们可以把它归类于18世纪的洛可可风，哦，它就是有一种精致的愉悦的甜美的，哦，那比如说再往后推呢，哦，我们常说法国人很浪漫，哦，但其实浪漫的诠释，哦，可能不见得完全相同，待会我可以解释一下，哦，那可能就会有后来的18世纪末到19世纪的新古典与浪漫主义，哦，然后呢到后来我们比较熟知的印象派，哦，那但是呢我会把他们归类在这边呢，哦，是因为其实现当代呢，哦，他们其实糅合了他们整个艺术史的一个迈进，所以我们在讲法式风格或法式影像呢其实很难一言以蔽之，但是呢它可以包含很多很有趣的元素，哦，那像现当代其实很难定义，所以我写了个 BCBG， 其实是法文叫做 bon chic bon genre， 就是说有风格的然后又很时尚的，就是它可以了解时尚的脉动，然后呢它还有保有自己的风格，我觉得这是一直法国会给人家这样子的一个印象。我们今天因为是讲法式的影像美学嘛，哦，那我就是讲比较影像类的，哦，那像比如说上面的这个是艺术史，哦，就是刚才讲的那样子的一道脉络，哦，那为什么我们这次的摄影的专案法国会非常重要呢，哦，那我觉得其实他们因为电影还有摄影，哦，都是在法国等于非常蓬勃发展的，哦，尤其像譬如说1839年，哦，摄影术的发明，哦，就是达盖跟尼耶普斯，哦，那尼耶普斯呢他是拍摄了世界上的第一张影像在1826年的时候，哦，那但是因为后来因为他成像的时间太久，哦，所以他并没有办法变成一个比较系统化，或者说他的 SOP 很难掌握，哦，所以我们一般来讲摄影术的发明我会定义是1839年由达盖尔发明的摄影术，哦，那像比如说电影其实也是法国人发明的，哦，那是卢米埃兄弟，哦，在1895年的时候，哦，然后还有呢他们自己的在影像掀起了一个所谓的新浪潮的革命，哦，在1900年末到60年代，哦，那其实这些呢都对于一个法式影像的一个建构还有对于其他国的人对于影像还有影像动态静态影像的一个吸收，哦，都有非常重要的一个影响力跟革命的作用，哦，那所以呢因为这些的积累呢，哦，所以我们可以发展到譬如说静动态的影像的发展，还有就是说他们建构了怎么样的议题，还有呢就是说他们一直长久以来有艺术史的涵养还有这个影像的发展，所以他们发展出了跨领域跟造型艺术的表现，哦，然后呢像比如说呢新浪潮呢它可能给我们带来的譬如说作者论，
哦。那作者论就是说，其实简单的来讲，就是说电影它有它自己的电影语汇，然后要展现出导演的所谓一个个人的风格。哦，而且呢，他们会觉得说电影或影像它并不是只是一个一个故事的叙述，它可能还是一个形式的探究，或者说它可能有一些引人入胜的，甚至说能够跟观者有一些互动的一种开放性的态度。还有呢，其实影像是很强的，它是可以表现出一个直接形象，然后它其实也可以展现一种议题性的人道关怀。那这些呢，其实都影响到了很多影像的创作。那像比如说呢，艺术的流派呢，其实跟环境其实是等于讲相辅相成的。那比如说我们讲说印象派的诞生呢，其实跟他们的城市规划是有关系的。那时候呢，在1852年的时候到1870年呢，其实巴黎经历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都市规划。那因为当时的负责的人呢，他叫做奥斯曼，所以呢，巴黎我们现在看到影像的这样子，就是它是平等齐的高度的，然后颜色啦，然后还有它的那种放射状的那种街道网络呢，就是很具代表性的，所以这种都叫做奥斯曼建筑。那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它这边有斜的屋顶，所以以前在印象派之前，他们很少在室内做那种明亮的那样子的色调的画作，其实是跟他们的真实感受是有关系的。因为这个斜的屋顶呢，让太阳的角度，比如说我们在这一栋，太阳角度可以照过来，所以他们室内的空间就会开始可以更好的展现。那像大家如果说对印象派感兴趣的话，可能会发现那时候其实有蛮多艺术家开始画自己的工作室，充满了阳光的造型。或者说我们讲一个机构，其实也是跟整个艺术的发展是很有关系的。那我觉得这个其实跟我们现在的一些规划的概念都蛮有相关的。那这个是奥赛博物馆，就是说如果大家喜欢印象派的话，非常推荐大家到巴黎有机会可以去看这个展览，它就是印象画派的大本营。它收藏的是1848年到1914年的绘画、雕塑、家具还有摄影作品。那它原本其实也是一个火车站改建的，然后后来呢，再把它因为它的光线的关系还有空间的关系，所以呢他们觉得非常适合做一个展示的空间，所以在1986年的时候就改建为博物馆。然后呢就把他们之前的一些在罗浮宫啊，还有国立网球美术馆，还有刚才讲庞毕度中心的一些馆藏呢，把它集中在这里展出。所以在罗浮宫就会展大概18世纪以前的作品，然后奥赛美术馆大概就是19世纪到20世纪初的，那20世纪初之后就会在庞毕度中心展出，他们大概也是这样子的规划。那我说我一直在思考说，那我们要怎么样把这样子的一个规划，或者这样子一个理念把它规划到台三线来呢？但因为我们只是做一个其中的一个小小的区块，就是做摄影方面的努力，但我们希望就是把这样的概念带进来。那比如说我们如果说讲一个印象画派之旅，其实它在整个法国就可以有非常多的地方，譬如说这个是莫内的花园，它在诺曼地，然后呢这个是在巴黎近郊，那这个其实也是留下梵谷最多足迹的奥维小镇，然后呢还有譬如说像梵谷的星夜咖啡馆，那这个是在雅尔，然后还有其实在譬如说尼斯啦、坎城啦、雅尔啦，像这边其实有蛮多私人的美术馆，譬如说马蒂斯啊、夏卡尔都在这边，还有就是说以前艺术家曾经生活的地方，还有像这个布列塔尼也是像塞尚他们非常喜欢驻足的地方。那所以这样子的一个想法也会带到我这次的一个策展的概念里面。那我们讲说那法国它除了摄影重要之外呢，那摄影譬如说它跟绘画我们也可以找到一个渊源，譬如说刚才讲到的印象派，其实他们在第一次展览的时候，就是在1874年的时候，他们就是选择在一个摄影家的一个工作室叫 Nada，他就在这里展示。那这个他们现在2009年的状况，我在网络上面找到的，就是说其实他们外观还是维持的蛮好的。然后呢这个是他们当时的海报，那其实
他们在当时印象派并不是这么受欢迎，好，他们等于也是花费自己的力量，然后去找到一个空间，然后做他们理念的推广。好，那我觉得巴黎它就是可以找到很多我们说跨越时空的一个互动或一个美感。我也是觉得如果有机会可以在台湾好有这样子的一个推广，我觉得也是一个不错的一个灵感来源。好，那像刚才我们讲到的，譬如说法国的第一个电影《卢米埃兄弟》的火车进站，好，那其实他那时候只有50秒，好，可是因为我们没有想过，火车它会活生生的进入电影院，好，所以大家那时候惊吓程度，哈，大家可以想象，好，那或者说这个是刚才讲到的第一张照片，1826年的照片，尼耶普斯的，啊，然后还有这是我们当时去参访的时候，这个是发明者，摄影发明者达盖尔的墓，像他们这些其实就是说你都可以找到那种古典跟创新之间的一个美感，然后而且你都可以在这里头找到灵感的来源，所以这我觉得也是法国他们一直维持一个文化大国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核心。那现在反过来思考，就是说我们的浪漫台三线，这个是我们大概有22个乡镇，那我们在我们的计划里面，那我们应该要怎么样规划，然后希望能够拍出什么样的重点呢？那时候我就想到我的法国的经验，然后我就想说我们可能譬如说要有历史的介绍，然后要有一个独特地景，然后还有他们的一些人文，人家说人是最美的风景嘛，人文的特色，还有产业元素，那这当然也是客委会他们在做的一些蛮重要的一个观光的或者是文创的一个事业啊，然后一个产业，然后还有就是我们要怎么样传达客家的美学啊，还有就是我们要怎么定调浪漫台三线的浪漫两字，好，那我觉得这个是我在思考的重点。好，那这个是我找到，这个是行政院的浪漫台三线的记者会简报。那他们其实讲的蛮有愿景的，就是希望能够启动客家的文艺复兴。好，那他当然就是说第一阶段他们觉得要慢食慢游慢活。好，那这个当然除了一种心态，还要你的东西够丰富，这样你才能够慢慢的品味嘛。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是一个很棒的愿景，但是它要有很多的方面一起来推动。那这个呢，他们就是有分为人文、行塑、产业跟环境准备。那这个是国家的一个方向。那像我们艺术方面的话，当然最重要是人文、行塑的方面，但是其他的地方呢，我们也希望能够全面的推动或介绍。推荐客家的文化，所以我们这时候我们的展览的重点就是内容，也希望从历史、产业还有人文这三个部分来着手。好，那这个呢是也是在去年的，他们有一个浪漫台三线的艺术季。好，那这个是我那时候去看的一个展览，叫茶语，是在松烟文创。好，那我觉得它这算是一个产业的一个文化呈现。好，那它当然它是把它做成像夜店的这样的风格。好，然后还有这个是譬如说品茶区跟阅读区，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跟茶叶相关的一个比较以男女主角这样比较浪漫的氛围，两个人在台三线漫游的这样子的感觉，好，创造的氛围。所以就刚才我讲到这几个地方，我要怎么样把它融入进来。那这篇文章很有意思，大家看法文很奇怪，莫名其妙，但是呢其实就是我想要知道我们台湾是怎么样用外文来介绍的。那它里头其实它讲到呢说这个是一个充满文化生命力的一条路线，浪漫台三线。那为什么叫浪漫台三线呢？它里头的说法是说这是受到了德国的巴伐利亚的这个区，它的城堡跟城乡的一个关系来做的这样子的一个联想。然后呢这个蜿蜒了大概150公里的路，那它可以就是从龙潭一直到东市，然后包含了超过16个乡镇，它是这么介绍的。然后呢他也说客家文化非常重要，他说大概有18%的人，就我们有2300万居民，那有18%大概是原籍是客家人，好，所以其实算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资源，也是我们不可以忽略的一个文化的现象。
那同时呢，我也做了一个研究啦，哈，就是讲说，那我们的摄影产业哈，我们要如何，就是说，因为可能也是有一点文创的思考，就是说，我们要如何用摄影跟在地的文化来做一个互相的推动，所以那时候就做了一个大概内外部的分析哈。那因为我们这次的设定哈，就是希望是一个摄影展，那又希望能够代表台湾的形象，然后又希望呢能够增加台湾的国际能见度啊，所以就是在这样的种种分析下哈，那我们的那个展览的概念哦就慢慢的成型了，那我们现在来讲说，譬如浪漫台三线，浪漫的定义是什么呢？哈，那其实像我们这次会最先会找法国人，其实也是觉得，他好像很浪漫，哈，但其实他们的浪漫呢，跟我们思考的浪漫不完全是一样的，哈。那其实浪漫主义它的缘起是大概十八世纪德国，哦，那它是其实是一个全面的文化的运动，并不是只是一个情感的取向，哈。所以它其实是就是。有点被说为是一个罗马或者是罗曼语系的民族式的激情。好，那最好的展现可能是，譬如说像这个是浪漫主义的大师德拉夸，他画的这个人民领导革命，好，这样子的一个画作。那他除了就是我们要展现他的感情之外呢，还有其实他需要的是有一个多元情绪，他不希望人太受理性的控制。好，所以呢，而且呢，他会譬如说根基于自然的知识论，好，所以呢，他会觉得以自然的环境来解释人类的活动，好，譬如说语言啊、传统习俗，好，而且呢，他就会要希望因为这样子的譬如说直觉、想象力跟感觉，哦，可以让我们的譬如说感官解放，哦，然后可以有更就是激发出一种柔性的实力。还有呢，就是说它其实我说过它是一个全面现象，所以那时候其实它是影响了艺术家、诗人、作家、音乐家、政治家到哲学家。所以呢我那时候看到这里的时候，我觉得其实浪漫台三线的浪漫定义的非常好，但我不知道说他们之前有没有想到这些种种，但是我觉得呢浪漫它这样子的定义其实是很有深度的，而且可以有很多的元素可以进来一起讨论，然后甚至可以就是乐在其中。那所以呢我现在就是在想说，那法国的经验跟台湾的形象哈，它可以有哪几个重点哈。那我后来就想到它可能譬如说重视文化、尊重历史，然后尊重自然，然后国际化，然后要跨领域，然后有多元形式，然后有古典的也有创新的，然后还有我们很复合的浪漫的元素，还有一种所谓的我们说的慢活，其实就是一种生活风格，刚才讲的 bon chic bon genre， 对不对？然后呢还有就是说我们能够抒发一些情感，不管是譬如说一些譬如说人文的关怀或者是说一些大家情感的共鸣，或者说我们现在很流行的一种就是无感的行销，五种感官的，不是没有感觉，五种感官的行销。好，那我觉得这个都是有很多可以发挥的空间。那像譬如说其实浪漫主义呢有一个很重要的文学家波德莱尔，他也对浪漫做了一个定义，他说浪漫主义不是随性的取材，也不强调完全的精确，而是位于两者的中间点，随着感觉而走。那我发现呢确实法国人他们就是以这样子的一种韵律来前进的。好，那我现在就来进入我们展览的部分。那我们展览呢它在2019年12月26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在228和平公园有一次展示，然后之后呢是2月20号到3月1号在我们新竹的新瓦屋客家文化保存区。那因为反应还不错，所以从3月4号起呢，我们开始在苗栗的客家文化馆展示。好，那各位同学如果有机会到那附近散步的话，其实也可以去看一下，因为都是户外的展示。好，那为什么我们会有户外的展示呢？其实这跟我们的主要策展人也有一个蛮重要影响。那这次的客委会我觉得蛮开放的，就是这个全慧华老师他是摄影界的蛮重要的前辈，他也做了很多摄影方面的贡献。他是原籍是马来西亚人，那像我其实我也不是客家人，可是我对于文化研究有热情，然后而且
法国经验，好，那我觉得客委会这次让我们两个能够进入这样子的议题，我觉得基本上就是一个比较开放的一个态度，好，那他这个全老师他的概念就是说，他看到很多的摄影展好都是户外的展示，他觉得这样更能够与人互动，好，所以那时候定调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户外展示，好，然后我们邀请了台湾的12位摄影家，有老中青三代。好，那譬如说，包含我们的新竹在地的叶彩老师，好，然后很多是记者啊，然后还有一些是做譬如说主题创作或者是艺术创作，像黄文勇老师啊，或者张仲良老师，好。然后呢，外国人呢，哈，我们有6个国家，2个特区，香港、澳门，哈，然后还有法国的2位啊，然后有日本、马来西亚，还有泰国跟韩国跟印尼，好，其实我们希望的是说有譬如说有华人背景的，好，或者是说有亚洲经验的，好，还有欧洲经验的，好，他们会怎么样来看我们这块土地，好，那当初我们的设定呢其实也很开放，好，我们首先是研究了一下每一个艺术家他们的背景，还有他们擅长的专题，好，譬如有人是做纪实的，有人是做艺术创作的，有人喜欢古迹，有人喜欢人文，好，我们就依照这样子 来分别，啊，然后呢之后刚才讲22个县市，乡镇，然后我们就会大概一人至少三个以上的乡镇，好，来做规划，然后我们也会有专业导览人员，好，陪同，因为外国人他们停留时间比较短，好，那譬如说台湾的艺术家他们有1-2个月的时间可以自主创作，那外国人尤其在不懂客家元素的时候呢，就会需要可能有人可以指点，那当然我们也很期待一些惊喜，就是说他们可能会对于一些他们原本没有看过的文化，然后他们按下快门那一下呢，我们就可以问他说你为什么对这个感兴趣，然后我觉得这其实就是一个文化交流的一个契机，好，然后呢这个是法国的 Marcia Verdi， 为什么选这张呢，因为他在这时候我们是5点去拍日出，好，4点多起床，然后他那时候他一直在问我说为什么叫浪漫台三线，为什么叫浪漫台三线，然后呢可是他在那一刻的时候他就说他了解了，他说看到日出的那种感动，他说哦，原来这里的日出光线是这么的美，哦，他说他在那一刻他就不再问问题了，哦，他就觉得他得到了答案，哦，那所以我觉得这张是蛮重要，而且他带的是那种古典的相机，哦，这个是100多年的一种技术，哦，像他要拍这个成像大概要15分钟以上，哦，然后这个是他们摄影家合照，那有趣的是这个呢也是法国人，他是坎城的影片的评审，短片的评审，然后他自己也是记者，哦，那他这次也是带来了空拍机，那我觉得他们两个的器材的跨度就超过了100多年，哦，我觉得这是一个蛮难的经验，而且他们一人带了5台相机来台湾，哦，我觉得还蛮感动的，就是说他们蛮重视这一次的一个方式，哦，然后这个所以我们这次展览的特色呢，哦，就是说我们会邀请国内外的摄影家，哦，然后拍摄台三线，哦，而且他们是亲自来现场体验，哦，然后而且是户外展，然后呢我们会用华语英语向国际介绍现代客家，好，那像我们有出这本展册，一位艺术家会有30张的影像，好，那但是我们这次展出大概因为种种的一些条件，好，所以我们是精选150张来做呈现，然后分成6个主题，好，那这些影像其实都很精彩，如果同学有兴趣的话可以上我们的官网去看，那每一张影像它都会有解释，然后里头而且我们是希望用华语跟英语，因为我们有希望能够走向国际，那当时的展场它也会可以有的也可以扫 QR code， 然后它还有客语的一个导览，语音的导览，那这个是我们那时候希望能够做到的一些部分，那我们有6大主题，然后我刚才讲的3大主轴，历史、产业、人文，然后呢风格也会分为纪实、专题跟艺术创作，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简单的看一下6大主题的部分，那这个是我们当初在选件，那其实真的非常的伤脑筋，因为我们希望能够符合我们想要讲述的主题，然后呢而且呢其实有些
地方大家都拍得很好，可是就必须要取舍，因为同样的地方没有办法有太多的同样，就是同一个题材，好，所以当时是伤透脑筋。好，而且呢，就是我们希望是说每一张照片呢都会有故事，除了艺术家的故事，然后拍摄的人的故事，我们希望去 观看的人他也能够回忆起一些他对于这个土地的一个感情或一些温度。好，那这是我们当时的场景的规划。哦，这是228，哦，那这是我们12月26号的开幕，哦，那几乎所有的国内的摄影家都出席了，哦，然后这个是给大家看一下的时候情况，好，然后我们是有分为几个重要的大道，那这个拍摄的地方，哦，它就是是像一个有点像门的这样子一个造型，哦，然后就是说希望大家可以像穿越客家的一个时空隧道，穿越这样的一个巷道，就是有一种清净的感觉，哦，然后这个呢就是会跟我们的 视觉点大概是差不多的高度，哦，然后我们会分成主题的一个呈现，哦，那这个这样子的过道有两个，然后就是人文肖像类的话我们是刚才在这个方向，哦，然后这个呢是我们在新瓦屋的一个开幕典礼，哦，那我们也是用不同的方式 来呈现，哦，然后这次呢，哦，就是我们这个是保持一样的一个陈设的方式，然后但是呢我们做了两个立方体，一个是正方形的，一个是三角形的，哦，就有点像万花筒这样概念，然后譬如说这个就是建筑跟信仰，哦，我们大概也是会有做一个分类，哦，大家可以看，然后像这个立牌就是它上面有的有 QR code 是有语音导览，就是不只是介绍照片本身，还有介绍里头的一个故事，或者说它一个历史的典故，哦，而且我觉得这个照片很有意思，哦，就是说新竹是很繁华的城市，然后有这样子的一个田地，好像走进了客家的村落。然后我们那时候呢也有一个分享会，那时候有请到贵校的客家文化学院的副院长罗烈师副院长，然后来帮我们做一个专家的提点，这样子有一个互动。那这个是我们在3月4号开始会在已经在苗栗的台湾客家文化馆，好，那这个是展览的实景，好，那因为是一片大草地，好，所以其实效果还蛮不错的，也欢迎各位，哦，有机会可以去参观。好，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六大主题，好，那这个我们的官网上面都会有，好，你们就是打那个浪漫客庄摄影展，好，就可以看到一些详细的资料，然后每一个地方都可以点进去看拍摄的摄影家，好，还有那个地方是所在地，好，那我们这个是它的地景的部分，哦，然后还有我们刚才讲的历史信仰，哦，譬如说其实客家他们非常的譬如说他们有非常爱惜习字亭啦，哦，然后或者是说伯公庙啦，哦，然后或者石头宫啦，像这样就是说我们可以了解客家人他们的一些很虔诚的一种态度，哦，还有习物爱物的特性，哦，然后还有就是农工百业，哦，就现在一些传统产业，还有一些世代传承，像这个养鸡的小女生，哦，然后跟我觉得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对比，哦，然后这个是客庄的长名，哦，当然就是譬如说有一些传统的产业，哦，或者说我们常常可以去散步的一些古迹啦，哦，或者是说一些譬如说茶厂啦，哦，或者说以前的一些譬如说晒那个菜咸菜的一个场景啦，好，然后还有这个是一些客籍的一些艺术家，好，有包含譬如说传统戏曲啦、画家啦、雕塑家，还有陶艺家。哦，然后这个是亲近客庄的部分，哦，就是说我们现在在客庄里头，哦，的一些互动啦或一些活动，就呈现它的一个整体的活力。好，那我的部分就到这里结束，哦，那我们接下来就欢迎张仲良老师就他的一个拍摄的过程，哦，还有他的一些譬如说法国的一些重要的元素，哦，是怎么样转换到他的个人的创作里头，谢谢大家。那个主任各位老师大家好，那个刚刚其实刚刚那个维轩老师这边已经讲了蛮多关于就是这个
这个展览 的一些状况。那因为我自己个人是从事艺术创作跟绘画跟摄影方面，那所以今天就在这边大概分享一下，就是以前在留法时期然后的一些对法国的一些印象，然后还有就是我所看到的一些影像的部分，然后影像美学的部分。那另外还有另外一个阶段，就是这一次我会分享一些这个在客家庄的拍摄的过程里面，有一些可能有些花絮的影像这样子。刚刚那个孙老师那边讲到很多展览的部分了，那我这边就不会再多补充。所以这边大概第一个是法国的那个一些影像，因为我个人觉得说，这就我自己本身是属于比较创作型的人啦。那我觉得说一个艺术家那或者一个摄影家，他其实跟他的环境整体环境是非常非常融洽的，就是说他为什么今天会创作出这样的东西，可能跟他的整体的他所居住的环境啊，或者是他的生活的一些地方是很有关系的。所以说像刚刚看到的那个印象派的那个路线，那我这边也会稍微点一下。好，那我这边会用到一些就是我自己拍的照片，那有一些地方的照片可能是网络上面抓的照片。那第二个部分就是我刚刚所看到，就是所讲的，就是客家庄的一些拍照的一些经验过程。那我这边叫做 Jugode de Shue Kaka， 它其实就是从普鲁斯特的这个斯万加那边，它的这个去引用它的这样子的一个用法了。那所以第二个部分我会稍微讲一下，就是我们跟法国人一起拍照的一些经验。好，那好，那如果谈到就是法国影像的这个印象来讲，就是我大概会谈两个主题，一个是说一开始我们对法国整体的印象的感觉，那第二个就是说我在那边的可能更深刻的一些影像美学的部分。那但我们大家都知道，就是因为法国就是一个充满很多古迹跟教堂的地方了。那事实上对我的创作的影响背后，那除了有绘画的，那电影啊、音乐、文学等等，那我觉得这些都是对一个影像创作者非常重要的一些养分的来源，这样子。好，所以我这边会大概介绍一下，就是说，我过去可能比较常关注的一些部分是什么？那它怎么样慢慢养成我的一些影像的美学啊，或是影像的一些创作的方式这样子。好，那我们知道就是说，这就是那个巴黎圣母院嘛。那这个是我之前拍的一本书，那这本书是关于那个巴黎的一些街道的故事，那它会穿插很多文学家啊跟那个很多特别的人，像比如雨果走过的地方，波特莱尔住过的地方。那那个时候我就必须要去拍当地的街景或是说古迹。所以说其实我这一次拍客家的时候，我也会稍微思考一下我过去在这个在巴黎生活或者在整个法国生活的时候，那些观光路线或是整体的那个路线呢，它怎么样，我怎么样重新来看这一次客家的一些元素，然后怎么样去拍摄去寻找题材这样子。好，那这就是在巴黎塞纳河边的一个样子。那这是我们平常就是如果你在塞纳河边经过的话，大家就会看到一个这个场景。那远远的这样就是巴黎的铁塔这个地方，这大概是我今年去年的时候，去年的时候去拍的。今年将会吓死人。好，刚刚讲到就是这张照片是网络上面抓下来的。然后那刚刚讲到就是说法国整个文化里面对我们有什么样的一个印象。那当然第一个是美术馆的部分，那我这边我大概挑了三个比较重要的美术馆。那这上一个是罗浮宫在奥赛美术馆，再来就是庞毕度艺术中心。好，那为什么这三个呢？因为它刚好就是从古埃及一直到19世纪末，然后再衔接到奥赛美术馆的时候，就是从19世纪末开始一直到现代，然后再衔接到庞毕度艺术中心的这个现代艺术的过程。所以说如果直接去
这个尤利这三个大美术馆的话，大概是整个艺术史就会横跨过去了。好，那当然就是罗浮宫的部分，那其实你会看到就是说它整个文化里面，就是说它从整个视觉的跨度，就是说从那个最古典的，我们在整个巴黎的这个城市里面，你可以看到从最古典的一直到最近代最当代的东西。那好，那这个是在那个贝聿铭的那个金字塔下面的一个地方。好，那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在罗浮宫里面大概都是像这样子的古典油画比较多。那目前现在就是充满了很多的人，观光客非常非常多。那这个是大概是就是他们里面就有很多那种大型的古典绘画。那大部分就是因为古典油画关系，所以就是说可能颜色是没有那么明亮的感觉。好，因为刚刚那个宋老师那边讲的很多了。那这个因为我等一下会慢慢介绍到，就是比如说比较近代的部分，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说在不同时期它的一个影像美学上面的一种风格的转换。那你可能在罗浮宫里面大家看到的颜色，颜色的色泽都是比较沉重的，都是比较暗，就是它可能都是从灰色阶黑色阶这样子形成。那大部分很多都是我们所谓的古典学院派的，就是你的比例要求完整，光线要求完整这样子。那很多都是在室内里面去组成的这样子的一个画面构成。那常常我就会，就是我们在逛的时候，我就会把里面的人跟外面的人拍进去。好，那这个也是在那个罗浮宫里面，这是他的意大利的馆，意大利馆里面，那也是从文艺复兴开始。那你在罗浮宫里面大概就会看到，我以绘画来讲了，以绘画来讲大概就会看到从中世纪那个时候，然后一直到文艺复兴，然后慢慢到古典新古典，然后到印象派初期。印象派初期大概是最后落在那个克洛这个画家。那到了印象派之后，你大概就要到奥赛美术馆去。那你就看到奥赛美术馆其实它就是整个是光线非常明亮的一个美术馆，所以它其实你在这样子一个城市里面，你会看到不同的艺术的这种氛围。就像刚刚孙老师讲的，就是你在不同的地方好像会跑到不同国度里面去的感觉。在印象派里面大概会看到像有少部分这样子的作品，它其实就是衔接那个罗浮宫的古典新古典艺术的尾巴那边，然后慢慢的就会到了这个写实主义，到写实主义，米勒写实主义，那或是纳米画派，这样子比较温和颜色的调性。那其实像这些画作其实多多少都影响到我后来的影像创作，不论是人物造型啊，或者是说颜色上面的话，都会蛮影响到我的一些部分。那待会我会谈到就是说那法国的一些影像美学，或者他们的一些人的那种概念是大概是什么样子，或者当代的一些思维大概会落在什么样的一个思维上面。好，像这一张也蛮特别的，是他是19世纪末20世纪初的一个画家，那他落在就是古典时期跟印象派时期的交接的这个地方。那又看到他的画面其实就是非常模糊的感觉，所以说我们在影响到我们摄影来讲的话，就是说摄影不一定要拍得很清晰很锐利。所以你像看到刚刚的那个 Marcel Vecti 演那个法国人，他可能他的画面就会因为他会去向往一种比较画意写实的感觉，所以其实他们所谓的画意写实其实从以前的绘画就一直慢慢的去就有一些影响过来了。好，那当然最有名的就是像那个克劳德莫内，那他等于就是印象派的大宗。所以说有时候他这个时候就开始跳脱了古典时期那种非常写实的比例非常完整，然后笔触一丝不苟的那种表现方法，然后开始解放他自己的笔触，甚至有人会觉得说，这样画的时候好像是没有画完，没有画完的感觉。但这是他晚期的完整度已经非常非常高了，早期会有人会觉得好像没有画完整的感觉，
那甚至就是说离开了室外哦，开始去看看光线的变化。那像我在法国觉得说这是法国人他们在思维上，比如说时间跟光线，还有尤其时间的概念啊，从以前的绘画就有非常多的一种影响。比如说他会待在教堂前面哈，那待一整年哦，然后在不同的时间去记录下不同的这个时间上的变化跟光线变化哦。那这个其实后来影响到蛮多摄影上面的一些观念的问题哦。好，那这个是在诺曼底的一个卢昂的教堂里面哦，就是这个教堂哦，这是哥德斯的一个教堂哦。好，那前面法国部分我稍微讲快一点哈。我大概是用一个比较就是观光式的一个方式啊，就是他们印象派曾经走过的一些地方。那你看他们，比如说这些印象派画家哈，他会到处去游历，去游山玩水。那之后呢，就在那个地方去完成了他的一幅画作。那后来这些画作呢，又会变成这个地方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足迹。哦，又一开始可能画家是为了这个景点去的。那后来的人是为了这个画作而去参观这个景点，所以这个变成一个是蛮特别的一个交互作用。那所以这次我们在拍照的时候，我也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想法，说，那客家的一些点哦，是不是我们可以留下什么样的一个印象哈？那让一些可能没有去过或是曾经去过的人有一个新的一个感受这样子哈。那这个是在北诺曼地哈，那个莫内非常常去的一个海岸边哈。好，那它是这个原来的海岸边就是这个样子，非常辽阔，非常漂亮。那这个地方曾经也有很多人去这边画过，像亚森罗平，亚森罗平的作家就是在这个地方写下他的一些小说，那他旁边就有一个他的故居这样子。那像Victor Hugo 那个雨果那个作家雨果，他也曾经在这边画过很多素描。那像那个库尔贝曾经在这边做过画，所以这个地方就变成是很多艺术家曾经到这边做绘画的地方哈。那所以这个就变成艺术家跟这个地方的一个互动。所以我觉得有艺术家介入一个环境去做一件事情的互动，可能会带给这个环境会有一个新的不同的一个样貌。尤其在法国他们这边在做这样子的一个文化跟观光旅行的这种规划的时候，我觉得是做得蛮彻底的。比如说像这个也是在诺曼底北边的一个海港，那这边有一个除了海港特色之外，还有好吃的海鲜之外，那还有一个特色是他们的有一个音乐家曾经住在这边，就是Eric Satie。如果你们看过一个广告，就是什么什么左岸咖啡馆，他们就会放那个非常轻非常轻，好像要睡着的那种音乐，就 Eric Satie 的那个音乐。他最有名就是吉米诺派第三部曲。那每一步都是短短的，那他们像这个地方就是他的一个故居，所以他们就会把这边规划成一个他的一个博物馆，这样子。那也许因为我们曾经听过他的音乐，然后再去参访这个城市里面，就会更去了解他的音乐的原创，或者是因为他的音乐，然后我们会对这个城市有多一点的认识，这样子。好，那这个地方大概时间上大概是2个多小时啦，从巴黎这边离开，然后到刚刚的这个海边，那个海边大概是一个在这个地方，一个在翁弗勒跟在这个地方的坐落在这边。那因为我以前在那个地方念书的关系，所以我也常常去海边啦，那所以我就是拍了大概一系列这样子的，我大概每次去就拍一点，然后回来把它做成一个拼贴，所以这个后来是变成我有一段时间的创作比较主要创作的部分。那这一次客家的部分我有想过用这样子的方法呈现，但是待会会讲到我在拍客家的时候会有一些比较实物上面的问题。好，那这个是所以另外一个印象也是像比如 Vincent Van Gogh， 那也是我们很熟悉的这个艺术家嘛。那像他曾经画过的奥维的这个教堂，那现在也变得非常有名。好，那这个也是在巴黎的西北边这个地方，大概1个小时就到了。那另外我们在奥赛美术馆也看到，比如说像
这种比较现代性的一些建筑的那个绘画作品哦，像塞尚啊，哦，那波纳尔，那你可以看到就是说，他们的颜色开始跟以前古典化的东西，一些古典化的颜色开始跳脱很长很长的距离哦，然后呢，画面上变得相对比较轻松哦，笔触上比较自由，那甚至在画面结构上面呢，都会有一些非常非常有趣的几何切割的哦，这种造型感觉这样子。那另外这边可以跟大家介绍，这边是在蒙马特的地方哦，是一个特别的那个餐厅啊，哦，这个餐厅是以前呢，这个餐厅跟这张画是有一点关系的哦，因为这个是雷诺瓦曾经画过的一个场景哦，那这个场景他画的其实就是在这个餐厅里面哦，在那个蒙马特的那个餐厅哦，好那个是我们那个时候呢去那边拜访的时候哦，在那边。所以我其实除了创作之外，有一部分也是会寒暑假会带一些朋友去游历游玩啦，那这个是那在我们奥赛美术馆，所以你看到奥赛美术馆它整个就是里面的艺术家跟整个环境它的生活环境，比如从餐厅从刚刚的雷诺瓦餐厅到他的画作，到奥赛到那个莫内的画作，还有他的那些景点，都其实艺术家跟这些景点呢都有一些非常非常紧密的一个连结。那这也是我在欧洲的生活的时候会发现，觉得说为什么这个地方的文化是跟生活这么的紧密，那是他们其实有意无意的去做这样子的很紧密的连结的时候呢，那事实上当地的人民啊，他自然就会对这个文化有一个特殊的认同感哦，那甚至他很自然的就会接受到这个跟艺术哦做一个很强烈的连接这样子。那庞毕度艺术中心呢是欧洲大概最大的当代艺术中心馆的馆。那这边的当代艺术馆大概是从20世纪初开始到现在，但是大部分都是已经就是在当代地位已经是很稳定的地位，所以实验性的东西稍微是比较少一点。好，那这是我在庞毕度艺术中心拍的一张照片，远方有一个巴黎铁塔在这边，这个是当时这个也是用手机拍的。 OK， 好，那你在庞毕度艺术中心大概会看到是类似像这样子的照片的作品，开始变得更加的平面化，或者是那个造型越来越放荡不羁这样子，颜色呢可能越来越大胆，跟以前的那个古典就会拉得非常非常的远，所以你在整个欧洲法国对我来讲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地方，是它不仅文化跨度很强啊，文化跨度非常的大，然后再来呢非常多元，再来就是说他们的系统分类的非常的清楚，非常健全这样子。好像这也是康丁斯基的这个现代主义的一个抽象画作。好，那当然还有像毕卡索的这样的作品会在那个在庞毕度艺术中心出现。所以像其实有一大部分是这样子的作品呈现的时候呢，那现代的艺术家在创作的时候自然而然就会更加的往一种比较自由的一个色彩去发展，所以说在形式上面呢，就会更加的不去拘泥说，一定要是什么样的形式啊，或者什么。所以说我们在那边遇到的一些艺术家说，他们就会比较多去尝试各种的可能性。好，但后来像比如说像达利的这个超现实主义啊，或者是像一些其他像玛格丽特的这种超现实主义，或是美国的那种抽象画，都会在庞毕度艺术中心出现。那像大概他们分类在当代艺术的话呢，大概在1960年的时候，1960年之后呢，就会出现比如说像普普艺术，那个安迪沃霍的普普艺术，或者是一些更极简抽象的一些概念，好像这个是。Eve Klein 的那个行动绘画的东西，就是更加的有一些抽象的哲学理念在里面。好，那像这个就是现在目前更当代的就 Jeff Koons 的那个气球狗，像大型的装置里面，他们也有这样子的
视觉的一种感受，所以你就会从像刚刚的这种巴洛克时期跳痛到这个最当代的东西，都全部浓缩在一个其实腹地不大的这个巴黎的这个城市里面。那所以在这个地方里面，事实上一个非常丰富的地方了。那除此之外，就是我们还可能会知道，比如说加尼耶歌剧院啊，然后还有一些很特殊的美术馆，像这个是虽然外形上面是非常的古老的哦，是大概是就很像希腊柱式这样子的一个建筑，或是文艺复兴的那个古迹哈，但是它事实上里面是展示的是非常前卫的影像跟摄影的艺术哈。那我这边大概就不做多做说明哈。那像欧洲也是刚刚孙老师有讲到，就是说欧洲其实法国是摄影的发源之地，所以他们其实对影像艺术的发展哈，到摄影当代摄影了哈，他们其实是有一个非常完整的脉络，所以到了当代摄影的部分呢，像刚刚这个部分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展示当代摄影的一个机构。那另外这个部分是欧洲摄影之家，也是在法国在巴黎市非常重要的一个专门展示摄影的一个美术馆。那刚刚有讲到安娜卡铁布列松，就她的那个子女，她的那个摄影的修复室呢，就是在这个地方。那这将会常展出一些当代的非常现代的，就是现在还很活跃的一些摄影家的作品。那各国都有，非洲的，有美国的，有中国的。好，那另外还有比如说像这种非常前卫的这个 LV 的那个当代艺术中心，那也是大概是这近几年刚成立的，大概十年内成立的一个当代艺术中心。好，那另外呢，除了像这种美术馆的之外呢，那巴黎还有很多各式各样的艺术活动，好像这个巴黎的摄影博览会，大概每年的10月、11月的时候，会有大型的摄影的博览会在里面。所以其实上，巴黎除了是一个非常分量非常重的这个古典绘画的古典绘画或印象派绘画的一个重镇地之外呢，那它的当代影像其实也是非常活跃的，甚至在市场的交易上面也是非常活跃的一个城市这样子。好，那另外呢，事实上对我对法国的影响，其实法国对我的影响其实也是有很多电影上面的部分，然后就是有些电影它会让我可以透过这个电影呢，去更了解法国的一些文化。像一开始还没去国外留学的时候，大概是比如像那个卢贝松的电影，那有几部蛮推荐的，像《Big Blue》跟这个《Leon》，那今年有拍一个叫《Lucy》的，那像这个有一个导演叫做 Jean Pierre Jeunet， 他当然这个《艾米丽》是非常有名的。那另外还有一部片子其实也蛮有趣的，是叫做《Delicatess》，就是屠夫啊，杀猪肉的那个屠夫的一个故事，他大概在讲那个二次大战那个时候的一些事情，但是手法都非常的幽默有趣。那这也是为什么我对当时对法国的整个文化会很感兴趣的原因，因为他们拍出来的电影跟以前所看的好莱坞电影会非常非常不一样。是你在电影面就会看到他们有很多关于艺术啊、文化啊、文学上面的对话，尤其像这一部片是一个智利籍，但是是法国籍的一个智利导演，那叫劳维兹，1998年拍的，把普鲁斯特的那个《追忆似水年华》呢，浓缩拍成一部2小时多的电影，那蛮不简单的。那那个时候看，那因为他是蛮流，就是那种叙事手法跟正常的所谓的正常电影是有一点点不太一样的，没有什么起承转合，然后是非常的流线型的，就像我们说的那种意识流的那种方式。那透过这样的电影，也让我看到以前的我们所谓法国的那个 Belle Époque， 就是美好年代1900年那个时候美好年代的一些生活样貌，他们的法国的生活的品味的感觉。那这也是当时让我非常对法国文化非常向往的地方。那像比如说刚刚讲到的那个作者论的那个风刷厨妇，那他有部电影也让我印象非常深刻，叫做日语作业。那比如说我们会看到他在这部片，他其实拍的就是在拍导演在拍电影这件事情，
那这部电影让我非常的印象深刻，是因为我第一次看到有一个导演他在拍电影这件事情。那事实上这就是我们所谓的剧中剧，画中画，然后有一种重新后设再去讨论这个他原本在做的事情，这样子的一个影像概念。那我觉得这也是法国人非常独有的一种思维模式。好，那另外还有一个导演是让我对这个法国文化有一个新的视野的展现，是叫做 Jacques Dadi。 Jacques Dadi 那中文之前在台北又有放过他的好像有某个电影有放过他的一个回顾啊，叫做贾克大帝。那事实上你会看到他在里面的影片真的是不太像，因为我们好莱坞电影看多的话大概就是那个飙车，然后警匪片什么，然后就那种镜头非常非常强烈的那种西方式那种很强烈的镜头。可是你在贾克达蒂里面看到的镜头都是完全都静止不动的，就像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电影刚初期的时候那个火车进站的那样子的完全不动的电影。可是他在这样不动的电影里面呢你会看到他有很多很细腻的人物安排跟人物走位的那种场景场面调度。所以对法国的这个文化影像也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看这几部电影，像他的我的舅舅叫蒙翁克勒这一部电影，另外一个是 Playtime。 那这两部电影除了是在玩这种很技术非常高的这种场面调度以外，那他事实上还有一个就是他在思考就是工业化时期来到我们的旧文化的时候，然后他的一个过度的一个转变的一个状态。好，那刚刚讲到就是文学部分那个时候也让我非常的印象非常深刻，是他们的文字像那时候我为了要学法文啊，那就做一个挑战去看看我能不能读一点普鲁斯特的文章这样子。后来发现是真的非常难，因为他光是一句话他 这个片段就刚好就是很有名的他吃了马德莲之后开始去做追忆就回忆的那个片段，那他光是一句话呢大概就从这边写到这边才会断掉，就一句话这样。所以那时候就会发现法文真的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一个语言尤其是因为你如果深入了解法文的话，你会知道说他们的语言逻辑就是跟他们就是一个很繁琐，但是好像又有点逻辑，但是好像又没有什么逻辑的这样子的一个语言结构那但是事实上也是因为这样，如果你读懂的话，会觉得它其实真的是蛮优美的好，所以在这几个印象是让我觉得对法国整体上除了就是说它的一个文化多元文化的跨度然后各种不同时期的影像的这样子影像的呈现在同时在同一个空间里面还有就是他们艺术家跟这个环境整体的这个这样子的一个交流现象那第二就是除了刚刚看到的这一些比较户外式的那我们再看看就是说在巴黎基本上它就是一个国际城市啦所以你可以看到很多各式各样不同的当代艺术的表现啊关于摄影的关于艺术美学的那我大概这几年我在研究的时候大概会把这些艺术表现大概分成几个关键字啊比如说可能对于时间空间的探讨啊那时间空间探讨大概很多就会从蒙太奇电影手法这样子过来那或者是它虽然是影像摄影影像但是它其实带有非常多的绘画性一种画意写实或者说它可能影像是模糊的模糊不清的就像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画作一样它画的是一个模糊不清的古典画的感觉所以他们其实对于影像跟绘画的这样子的连结是这样子的脉络连结是非常深刻的一种研究那再来就是他们对于自己的私密空间啊场景的安排那也是成为一个很蛮重要的一个主题所以就是说甚至在法国电影里面你会看到很多场景都是在室内可能在一个餐桌上他就可以拍一个下午然后就探讨很多哲学问题啊文学问题啊艺术问题这样子那再来就是虚实的问题他们蛮常探讨虚实的问题跟那甚至近年来也开始有很多的东方学的研究所以甚至有很多东方的艺术家到欧洲去发展那也发展了很多可能有点西方式的
但是是东方美学的东西。好，那我这边大概几个案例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那像比如说常常我在教摄影的时候常会谈到卡帖布列松，因为第一个它是整个纪实摄影算是最有名也是影响非常大的一个艺术家。那再来是他谈到的很多关于时间上的问题，就是这个决定性的一瞬间，就比如说他这样一跳跃那个一瞬间他怎么捕捉。所以事实上他的作品就展示了摄影的时间上的本质。那这个时间上事实上就对像刚刚我们看到的莫内在画不同的教堂，就是一个比较跨度比较长的一个时间的表现，那摄影是一个非常短的一个时间的表现，所以这个时间性 的跨度就变成一个 很重要的一个摄影的命题。那像Martin Parr 也是一个美国很重要的摄影师，他的抓拍因为他也是延续着像以前卡帖布列松那样子的摄影精神，但是他的这样子的这种可能他的那个瞬间性又更带有一种社会讽刺的感觉，或是这个蛮有趣的一种幽默的一种社会讽刺的一种味道，那种批判精神是蛮尖锐的。那另外比如说像这样子的一个时间性的那个 Philip Huseman 他跟达利合作的一个瞬间性的一个摄影，但是除了瞬间以外呢还多了一些这种超现实的一种意味在里面。那像这样它都其实就是跟摄影非常紧密的一种关联的一种摄影形式。那刚刚讲到就是蒙太奇的表现，就我们常常谈到就是影像的时间性的话，那当然跟蒙太奇表现是很有关系的。那我常常就谈到就是爱森斯坦的这个片段，那经由不同的镜头的组成，可能 这些镜头本身互相是没有关联的，或是不同空间所拍摄下来的，那但是它经过这样子的一个剪接之后呢，你会发现你会感受到哦，这个画面好像是互相关联的，那这就是一个电影或是影像的一个蛮有趣的一个魔术效应啊。那另外一个蛮有名的例子就是希区考克的惊魂记，那它可能利用不同角度的这个剪接呢，让你会觉得在这个事件呢变成节奏非常的紧凑甚至产生一种特别的紧张感这样子。那甚至那个时候后来有人拍一个这样子的电影说希区考克的时候因为他在拍这个电影的时候事实上是有尺度问题的，就是那个时候镜头不能太裸露，那他为了要去避免这个问题呢，那他用蒙太奇的方式去避开直接暴露这个裸体。可是观者在看到他这么多的剪接的时候会影像中会觉得这个人好像是裸露的样子，这种感觉。所以其实这也是影像拼贴一个蛮有趣的一个事情。那这种影像拼贴事实上后来运用到当代艺术呢，比如说像David Hockney 像这艺术家，他事实上也受到蛮多他除了是受到这种蒙太奇的表现之外，那他也受到了以前的那个像立体派那样子的视觉感受，那他把以前那种绘画跟电影的元素呢重新用那个摄影的方式表现出来。所以那像这个也是在大概1949年的一个英国的艺术家，他很巧妙的就是用两种不同的照片去做一个拼贴结合，他等于是一个又是另外一种新的一种拼贴的形式。好，那他当然做的非常多，有时候甚至贴一个明信片你会觉得这个眼睛跟这个头发好像是有一种关联的感觉。那这个是一个蛮年轻的摄影艺术家，一个日本的艺术家，他做的这个拼贴装置，他每一张都尺幅非常的大。那他这个拼贴就是比如说像这一张可能是东京，他就去走访各个东京的街道，然后把各个街道拼起来。那拼起来之后呢，他可能形成一个东京的地图。像这个是巴西应该是巴西吧，对，巴西的这个地图，它整个腹地的感觉，像这个是它那个耶稣像，很巨大的那个耶稣像，所以其实后来到了当代近代，这个拼贴跟这个蒙太奇的发展就会变成一个蛮有趣的一个艺术装置的形式，甚至在另外一种拼贴模式，它在像这个韩国的艺术家，它在不同的地方呢去拍摄不同的很有代表性的建筑物，把它后来用一种比较无痕的
哦，没有很像刚前面的，我们大概都是一种比较有痕迹的那种拼贴形式啊。哦，那这种无痕形式，它就变成好像是一种雕塑感的感觉哦，雕塑感。然后我们把每个地方变成像堆积木一样，那它这个一系列看起来是非常的蛮特别的哦，蛮惊人的哦。那另外一种也算是一种拼贴美材了，但是那跟时间性也是非常有关系的，也是一个英国艺术家，他用可能几百张的照片把它全部叠合成一张照片的感觉，所以这也是变成一种拼贴模式。那像这种拼贴，其实就是我们现在所讲的合成。那在历史上是从大概最早的几张照片，大概是从这个人 Henry Peter Beach 那个 Hobanson。那从大概1901年那个时候呢，他事实上你看到这样子一张是完整的一张，事实上是有大概3-4张不同的照片呢，经过暗房的处理去合成出来的，所以这个等于是算是比较早期的一个拼贴式的作品。那像这一张也是非常著名的奥斯卡的摄影作品，它是由大概30几张的不同的照片去拼贴合成。那这样子的作品事实上跟以前的古典画的那个精神是很像的，因为古典画也是你先画了一个模特，再画第二个人物，然后再把它在画面上衔接起来。然后后来摄影术发明之后呢，就有摄影师开始用这样子的形式去表现。好，那在以华人世界来讲呢，郎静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代表，因为他这张是他最早的做出来的一张拼贴式的一个摄影作品。这样看不太出来，这样感觉还蛮写实的。事实上它是后面跟前面的衔接。那如果看到这张，你就开始发现好像有点不太合乎现实的感觉，这个树总会长在这个地方，所以你就知道它是用不同2-3张照片去合成出来的感觉，这样子。甚至他把那个张大千的照片这样子，用我们现在的话叫做踢进去，把它踢进去这样子。以前的话是要经过很繁琐的那个暗房的技巧去把它做合成进去。那所以这样子照片事实上也会变成是版数是比较少的。像另外我们谈到就是法国他们非常的有一种画意的感觉，他们的作品有时候常会展现一种非常诗意画意的感觉。那这个其实也是从他们的古典的摄影开始，他们古典摄影像这一位阿杰特这位摄影家，我这一次在拍照的时候也去稍微做了一下阿杰特的这个照片的形式的感觉，就是我可能希望我拍的一些东西有点像他的这样子的一种精神。好，那另外像那个黑蒙德巴东也是法国的一个很重要的摄影家。那他早期的时候拍的是一些战争的照片，那后来大概快退休了，他就开始拿他的大相机呢到法国世界各地去拍不同的景啊建筑。所以这次我在拍客家的时候，我觉得说我是不是可以把他的这样子的精神跟阿杰特他这样子好像有点关联的这样子的感觉去尝试一下，就是用一种特别的那种角度。像他拍的这个法国的景有时候其实就是一张看起来很平实，可是事实上它就是忠实的表现的那个乡村的一些平原的景色房子民宅的样子。那这个每一张其实都放得蛮大的，就像它背后这么大张这样子。那也有像这样子，它也是可能拍一个就一个街角，那一些法国很特别的这种橱窗啊，或是这种砍棒的感觉。那整个系列呢，事实上大概拍了30-40张左右，然后每一张都是放大这么大张去做一个展览。所以这个摄影家后来在我这次拍照的时候，其实对我影响也蛮大的就是重新看，可能一个他可能有些照片呢，他在这边可能没有看到，就是有些照片可能他只是一个角落而已，可是他放大之后，其实里面有很多当地特色元素是很特别的那另外比如说跨度空间跨度空间也是一个蛮特别的一个当代艺术形式表现。像这一对德国夫妇他用同样一种角度去拍了不同地方的这个灯这个水塔或是各种类似造型的语言的东西
好，那我们刚刚讲到就是画意、绘画、绘画性画意的问的那种感受，像这个 Jacques-Henri Lattigue 也是法国很早期的一个摄影家。那这个照片其实非常小张，他原作是非常小张的，甚至还有一点这个印刷没有非常的清楚。可是你在整个画面上的裁切结构上面，还有它的这个光影啊，你就会觉得就是就像一张画一样。甚至上你就会不会觉得说，这个可能它放大之后有一些噪点，可能不会影响到这个画面的本质。那比如说像这样子，也是一个蛮有画意的一种风格。那在国际艺术上面呢，这个画意上面，画意跟那个绘画跟摄影是有很多探讨的空间。像这个画家，他事实上像左边这个像照片一样的影像呢，事实上是一张油画。那他后来呢，去发展出这样子的笔刷，把这个笔刷放大成这么大张的一个油画出来。甚至他在照片上面去涂刷笔触的这样子的感觉。所以事实上在绘画跟摄影的一直在当代艺术跟国际上面的讨论啊，是非常多的。甚至像以前的这个风刷贝根，他虽然画油画，可是他的油画里面人物这样子歪歪扭扭的，那他其实在画就是我们所谓电影里面的这个那个摄影里面的那个镜头晃动的事情，跟时间流动的这样的事情。所以说时间性这样子的东西在我觉得在这个整个艺术环境里面是常常是被拿出来探讨的一个事情。好，那刚刚这也是一个属于绘画跟摄影的一个互相表现的问题。好，那艺术家里面有很多是表现用摄影来表现绘画的。好，那好，这边就是几个例子，然后就是有很多摄影师他是他的照片呢看起来像画一样。好像这个是个日本摄影师，他把以前一个法国很有名的画家叫巴杜斯，他把他的画呢重新就用摄影来拍摄出来。像刚刚这个也是他的那个 Edward Hopper 一个美国的画家，他用摄影去表现出原本 Edward Hopper 那样子的一种精神性的感觉。那这就是我前阵子的一个系列啦，跟拼贴有关的。那我也会加入了一些比较朦胧式的一个绘画性的元素在里面，或是一些断面像立体派那样子的一种感觉。所以说在我创作里面大概会融入像刚刚前面所讲到的那些影像的经验啊、思维啊。然后我比如说我在画面上我也会这是我以前画的油画，然后我也会把我的油画跟我的摄影做一个相对性的一种对话。那还有一种东方，像这种东方美学式的这种绘画的感觉。OK， 好，那像这个也是东方美学的摄影表现，但是是比较是中国大陆的一个姚璐老师的作品。还有像这个杨永良的作品，他也是用很多很小的城市去构成一个大型的山水画。好，那这个是一个这是我的一个访谈啊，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上去稍微看一下。好，那我第二个部分我讲一下，就是这一次呢在跟法国在这一次拍这个客家庄的一些摄影经验。那就是以上种种很多的一些经验呢，让我这次在拍摄的时候就会去思考说，那我要用什么样的角度来拍这样子的照片。而且在我们会不会遇到一些问题，是比如说我们的时间上不多也不少了，大概是三个月的时间。可三个月其实你要真的完整拍一个很长的系列，或者说我是不是可以用我刚刚所做的这个蒙太奇来表现一些客家文物的东西。那事实上这个时间上都不太够。那另外就是说我们这拍的东西，事实上我们会需要结合就是它有一点报道性的要宣传的效果。所以说我可能不能做太多很强的这个艺术性的表现那不能没办法说我拍完之后还画啊什么的这样子那再来就是我们客家的影像其实很多那古迹大概也很熟悉，那我们要怎么样去拍出一种特有的独特性的东西好，所以这都是我种种遇到的一些问题。那我们在拍的时候呢，大概会有这么多的一个地方那每个人大概会挑3到4个景点去拍那我大概都是走访在
龙潭大溪啊，就是我们桃竹苗这一块哦。那后来有到南庄苗栗啊，北埔峨眉那边哦，去再更往南边去走哦。那一开始的时候呢，事实上我真的是蛮难去抓到一个重点哦，因为我到处看到的街景大概都像这样。那我会说，那这样子这个地方好像跟我们平常生活的感觉很像哦。除了说它上面会写雷茶之外，其他的街景大概都很像，所以我就会很希望找到一点更特殊的东西哈。当然我也会想说，这个东西是不是一个对外国人来讲哦，或是如果去好好拍这样的东西，是不是也是一个台湾特色哦，或是一个客家的特色哦？但是我后来还是觉得，好像还是不够真正到这种客家的这种感觉哈。那后来呢？那我们也有尝试过，就是我们是拍一些跟饮食有关的哦，因为像法国饮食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文化，然后那我们是来拍一些跟饮食相关的这样子的题材哈。那最后呢，后来我融入种种的一些思考之后，我决定还是从建筑的为主哈，因为像在欧洲待这么久，其实我会发现，就是说一个人开始对这个环境的第一个印象的认识，大概是从它的外观建筑开始。那事实上，从外观建筑开始之后，你会看到它里面有很多不同的建筑上面的特色符号呢，会引入到你的人跟这个环境的生活。那我想就是，尤其是从这次这样拍这些建筑来讲呢，那我会发现客家的建筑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美，所以我大概就从北埔的比如金广福那边的那个四柄旁边有一些古迹，那像我印象比较深刻，像李腾芳古宅哦，范江的古厝哦，龙潭的这个虹桥啊等等，那后面都会有一些照片，那这就是北埔的金广福。所以我后来开始聚焦在古迹上面拍照的时候呢，就会就题材比较明确之后呢，就会觉得它好像跟我们现实生活的生活上面开始拉开了一个距离哈。好，那这个是也是我用一种比较模糊的方式来拍，它的一个街景的样子哈。好，那我也开始去寻找这个摄影的形式是什么，好，就是我除了纪实之外，我可能有一些特殊的风格要跟其他的摄影师或者以往拍照过的感觉是不太一样的。好，那我拍照的工具大概除了大型的相机之外，也会用手机，因为手机也是现在普遍使用的一个工具，而且手机透过一些特殊的 APP 效果处理呢，那它也会产生那种蛮特别的，比如说这种模糊化的效果啊，或是一种噪点的效果。好，那这边是后来呢，我们两个法国摄影师呢来跟我们一起工作的一个状况。那这就是刚刚那个孙老师有讲到的，他用一个古典的摄影的手法，他大概拍出来的样子大概是像这样子，就是也是呼应到刚刚前面讲到的，法国人的影像有时候是蛮怀旧跟一种蛮模糊的一种绘画性的一种感受的感觉，那所以说他这个是用他的古典相机去拍出来一种绘画性的感觉。那另外这个 FF Bagnard 它就是用比较现代的高科技，就是那个空拍机来拍。那它另外也做很多那个数位影像合成的东西，也是有关合成的东西。那我们第一站那个时候我还记得的时候，他们刚到的时候第一站我们就去拍金汉柿饼。那时候我就注意到，对他们来讲他们就是一个观光客了，所以基本上一到这边的第一天呢，看到什么东西就开始拍了。那我们也就是变成也像是一个在地观光客的样子，就一起，所以你看他就是看到树就会拍，看到什么就会拍。那从这些可能这些林林种种的影像里面，他们再去挑出来这样子到底这一次客家可以给一个什么样的景象。那这个照片呢，那非常标准的金汉柿饼的照片。那这照片怎么拍的呢？就是我之前演讲的时候也是跟大家猜猜看这照片怎么拍的。那后来我跟大家讲的答案就是说，就是这样子拍的，直接把他那边的照片重新拍下来。就是这张是他就是已经挂好在他们那个店里面的照片。那我为什么会讲这个故事呢？是因为我当时去到金汉柿饼这边的时候，其实对我来讲是一个
一个挑战，因为人家都拍得这么好了，那我要拍什么这样子，我到底要拍什么才可以拍得过他。那后来我也在想，那这个场景在哪里呢？我刚刚看那么久都没有看到这个场景了。后来我发现他们其实已经把台子都架好了，所以你只要人站在这边，那所有人摄影师都站在这边站好了，你就可以拍到一个很好的一个照片。那我想去过的人也许都可以拍到像这样子的类似的照片。所以我说就很挣扎说，那我到底要选怎样的照片？像我在这边我大概拍了很多张，像这张我说在想，要不要拍这个，有个外国人在这边也不错啊，而且还比了一个那个韩国式的爱心在这边这样子，我觉得很有趣。那这是我站在那边回拍的状况。其实这张照片也表现了就是说现在的人大家人手一机，大家都可以是摄影师的这样子的状况。那大家都是摄影师的时候，那我们真的要用摄影来做创作，或是真的要拍题材的时候，事实上就会有另外一个层面的困难。好，那这个是另外也有一张是，这张照片其实也蛮生动活泼的，一对那个夫妇抱着一个小孩，那旁边有人在拍照。那事实上我不会只拍这样子的一个场景，我大概会把旁边的人拍进去，就是去表现说他这个环境跟其他观光客的人的一个互动关系，这是我在思考的问题，就是说我怎么样把那个地方的人跟这个地方的景重新拍下来。那最后我看到这两个小女孩在拍照，那好像这边有个东西蠢蠢欲动要出来，那我后来就发现原来他们在等这只狗。那这个狗等于是那一天的最高潮的一个部分啊，就这狗起来的时候，我就觉得哇太好了。可是那时候我的大相机不在我身边了，我只有一台那个 iPhone， 我就赶快 iPhone 先拍几张。那 iPhone 有个问题是，它会那个光线会漏光进来，因为它不是专业相机，它会漏光进来，它不像我这张是专业相机拍的，就没有漏光的效果。可是刚好因为漏光的效果，所以感觉好像有那种天书光临的那种感觉哦。对，所以就觉得后来那个全老师啊，他们策展就觉得这张特别好，就选了这张哦。那虽然是这个手机拍的，可是事实上它放大起来也可以跟那个黑板差不多那么大的一个影像哦，所以质感上是没有问题的哦。那再来另外就是一个龙潭虹桥哦，这个虹桥也是我非常惊讶的一个地方，因为它在郊区。那这边有个小小故事是，那个时候我说我要到桃园去上课，那我说两个法国人要不要，因为他们跟我住在台北，我说要不要来啊，他们没有兴趣，那我说后来我就给他看这张照片，他们看到这张照片他就非常感兴趣，说我一定要去，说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因为就是在欧洲待很久的这些法国人，他们对古迹是非常有感情的，所以他们来他们就一定要去拍这个地方，所以也会让我看到说他们对于古迹的热好，或是说这个历史有历史感的地方，他们其实是非常非常感兴趣的。所以这也会让我觉得说那很多这样子的一个台湾的一些古迹啊，或者各种 客家庄的这样子的东西是要更被保存下来的。那这是他拍照的一个状态，那个是比如这个是大型相机在拍的时候，它有个导引在这个观景窗这边，那这是它拍照出来的那个样子，因为它在这边曝光大概15分钟到20分钟，用这种古典技法。那另外它有去做了一个样类似合成拼贴的一个彩色跟黑白的衔接这样子，所以它其实也是一直在尝试一些新的表现手法，在赋予这些古迹上面。那这个是另外一个龙腾断桥，就是龙腾断桥有一个是下面的，这个是上面的地方，是它已经几百年了，然后被这个老藤的这个树全部缠起来。那我在拍照的时候，我还是喜欢拍一些当地的观光客的人跟这个环境的关系，所以我就拍人在拍照的这个样子。不过这样后来没有被选上。好，那这个就是刚刚的龙腾断桥，就我稍微记录一下他们当时拍照的这个样子。那这个就是他们的空拍机。好，那这是龙腾断桥本身，这也是我后来取了一张，就是我还是会有一些比较方正的，或是比较像简单讲就有点像明信片这样子的一个照片，但是我在拍摄的时候还是尽量把它的颜色色泽调整的比较柔和一点这样。
好，甚至说比较有点华裔的感觉。那这是对，这是后来，这个不是客家菜啦，不过后来我们也吃了蛮多客家菜，只是说这张照片只是说觉得说，他们我们的饮食文化，他们也是开始在慢慢学习这样子。那另外我还拍了一个像水圳这样子的地方，因为水圳也是客家庄非常重要的一个元素，就是他们的生活都是靠着这些水圳来灌溉他们的稻田。那甚至这样子的水圳也引起了以前客家庄跟原住民的一些争地盘的一些故事。那也是因为这一次的拍照开始去比较了解这些故事的事情。那这就是一般的水圳，就是他们会筑一个篱笆，然后把这个水变成一个蓄水塘，那这样子的水他们就会去做农业上的灌溉用。那后来呢，当地就有一个人很好心，就带我们去看一个原始的蓄水塘。那那原始蓄水塘，我们就要经过像这样子完全几乎没有开垦的一个山林，像这样照片的时候，我拍下去的时候觉得好像那个以前开垦，因为刚好是那个孙老师带着，然后戴那个帽子，这样很像那个去非洲开垦荒野的那种感觉。那甚至像就是大概我们会在这样子的环境里面去拍照。那后来呢，这个 F.A. Bernard 他就是用他的空拍机拍了一张，当时完全是没有去开垦，就是没有去用人工的那个水泥去筑的。的那样子的一个水洼，听说就是说用完全用手工去挖的啦，去挖出来的。他这个是马斯亚尔，他也是在当地呢，就是用另外一个就是用他的那个古典相机去拍了一张这样子。好，那这个是我拍的。那另外就是李腾芳古宅，李腾芳古宅是令我非常惊艳的一个古迹的地方。那保存的非常好，那他的周围呢，这个农田是非常非常漂亮，那我觉得好像一个世外桃源这样子。那这是它的入口，入口本身就像一幅画一样，所以我在拍的时候我稍微也是做了一点颜色上面的调整，然后更像以前那个印象派那个时候的画风的感觉。那这是刚刚我们看到的那个它的入口的地方。好，那这个就是客家的好像是一个书房的样子。那据说他们客家的那个屋檐跟闽南的屋檐是不太一样的，是它是黑色的。那其实这样子就是他们其实黑色的屋瓦比较也稍微就也是表现了他们比较内敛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性格。那甚至像这个也是采用黑色的部分。那通常像这样子的一个建筑形式呢，事实上都是一个文人的就是一个文人家庭啊，文人家庭的那个建筑。像比如说像有这样子的一个那个燕尾这样子的感觉，那这个就是有那个家族就是有当官的才会有这样子的一个那个建筑形式出来。那这也是后来当地的人也是给我们讲这样子的事情。好，那在这边有个小故事，就是这只鸽子每天下午5点就会回到这边来，所以他们当地的管理员就说，这个鸽子来的时候就是要闭馆的时候，所以下次你们去李腾芳古宅的时候，也许可以看看这5点多这鸽子会不会飞回来。好，那另外一个是那个范江古厝，所以其实我那时候就蛮想要用就是有一种集合式的摄影的方式，把这些古迹呢大概都是用一种系列的方式呈现出来。所以你看我大概拍摄的手法大概都有点差不多，但是尽量把它表现的比较有一种绘画性格、绘画感的感觉。那再来就是台中的小云山庄，那这是小云山庄的那个门口，然后这个地方其实现在已经是一个私人的一个地方了。那你进去必须要跟当地的文化局做申请，然后会有里面的导游进来讲解里面的故事这样子。那当时他蛮好像这个就是后来接待我们的一个导览人员，他也是住在里面，也是这个小云山庄的后代。那他等于是破例让我们站上这个屋檐里面去拍摄一些场景，那这是他里面的样子。所以你会看到就是客家的这个建筑大部分屋顶都是黑色的，或者它有些黑色的这样子的一个形式。好，那
像这个他们的那个宗祠，就是里面是摆祖先的那个庙那个牌位在里面，也是属于一个黑色这样子的一个形式。好，那这边我们稍微看得快一点。那据说这个燕尾呢，并不是代表他们是真的是做官，而是那个时候因为听说这个地方就是当时的那个清朝政府管不到，所以他们都自己去把它做成像这样子的燕尾的感觉，所以并不是说他们真的好像做官还是怎么样，就是他们自己违章建筑了，有点这个意思。好，那像这辆是吕家，所以他们在这个上面也会弄一个吕家这样子，一个吕的这样子的标示。好，那这是它里面，这当时据说小云山庄也接待过很多的文人画家，像那个胡雪郭雪福那个画家，曾经也是在这。那这个是当时那个导览员给我们做介绍的样子。好，那我也是在这边帮他们做一些侧拍，他们也是非常的开心在这边拍。那这就是刚刚看到的这个日出啦，那刚刚有稍微讲过，这边就很快的就是简单带过，就是他当时我们当时拍的那个日出的一个印象的感觉。那这边其实他们也发现了这个台湾的这个山景的这种透视感跟欧洲的那个山景透视感是不太一样，所以也会回应到刚刚那个孙老师讲到的他们对浪漫的那个浪漫的这个定义上面的态度啊，欧洲跟我们亚洲是不太一样的。那好，另外还有一个是火焰山，这也是我当时拍的一个场景，就是这是我这次拍里面少数的风景的东西。那我当时在拍这个火焰山的时候，事实上我看到这个火焰山的时候我有点惊讶，第一个是它真的是蛮雄伟的，然后再是它的结构让我想到这个人的话，就是保罗塞上的那个维克多的那个山，所以我想说 那我来好好的把它拍一张来跟它的这个来做一点呼应。好，那像这个是刚是我从外面拍这个火焰山，那这个是我们的法国朋友他爬上去之后，爬到火焰山之后，从火焰山往下拍这整个平原的样子。好，那另外就是我还有另外一个系列是拍一个一些艺术家，工艺家艺术家。好，但后面还有几张两个很快就会讲完了。那一个是柴烧大师田承泰在那个苗栗那个地方，那这个就是他的一个他的柴烧的一个大型的工厂。那天刚好我们看到他在丰饶的时候，所以会看到他在丰饶的过程中的一些很美丽的这种火花的样貌。好，那这是我们当时在他们家的一些聚会活动。那另外一个就是也是一个客家一个 很有名的画家叫何兆渠，那他的工作室在淡水，那这个是他刚好拿出他以前他的妻子的一张照的那个画作，那非常高兴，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刚好随手赶快把这个他高兴的这样子的表情拍下来。那另外他也给我们讲说，他曾经也去巴黎画了很多巴黎的一些风景，那这就是他的一个工作室的一个样貌。所以当时那时候因为有一个系列是希望拍那个艺术家群像，所以我们大概也拍了一些这样子的照片，那这就是他在他画巴黎的那个时候给我们做介绍。好，那种种这样拍下来呢，其实在就是这次客家的这个拍下来会大概让我多多了解到客家文化的一些多元丰富啊，它还有它的一些文化上的那个符号上面的一些内敛的一些特质。好，那我也觉得说跟法国人同游会觉得好像再重新认识我们自己的文化这样子。好，那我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谢谢大家。真的非常谢谢孙老师跟张老师的介绍，除了他们自己的作品之外，好像也上了一堂艺术导览的课哈。我相信那个大家应该都觉得收获很多。有没有同学要趁这个时候要向两位老师提问题的？好，这边有两个问题哈。他说，请问您对法国浪漫的人文风情有什么领悟？然后演讲介绍感觉法国的元素比较多，请问展览要如何推广客家文化？这个问题还蛮大的，我也是很核心的问题。那策展人回答。
其实我觉得第一个问题的话，可能浪漫的人文风情，就像我说很难一言难尽。然后刚才我们大概是讲了他的，就是说他已经有凝聚成一个艺术成果了。那我觉得我们现在在客家做的，就是我们希望能够以我们知道的凝聚成为艺术成果这样一个方式来推广。那我觉得我们这个，因为算是客委会第一个比较就是国际化的，然后又户外的展示。那我们现在也慢慢的看到成果。原本今年我们会去马来西亚展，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那之后的话我们可能会推去法国展览。当然就是说，一个摄影他是发源国，一个就是说他对于摄影的一个欣赏，好，也有已经他们的历史的脉络。那我觉得这次可以说是说，我对于我们这次台湾摄影家他们的一个成果，我觉得蛮骄傲的。就是说，我们除了有譬如说叶才老师他的历史的元素啊，或者说有的老师他自己自发性的去了20几个乡镇，全部几乎都跑遍了。林国章老师啊，然后或者是说像黄子明老师他的一个。他是中国时报的摄影主任，好，所以他会有一些用幽默的元素，然后去带动不同的风景，还有人文的，然后还有像比如说张仲良老师，他是有已经有一些国际的艺术语汇的，然后还有像譬如说高正权老师，他做的刚才可能没有办法机会给他看到哈，他是做他因为他自己是客家籍的，所以他是用仙草。哦，来讲述他父母的爱情故事，就是说闽南跟客家的一个结合。好，那我觉得这个其实都已经具备了很多国际的语汇，还有一个议题性。好，那当然我觉得就是艺术跟文化其实就是慢慢的一个演进的过程。那当然就是我们也希望说在做这样的事情的时候呢，也可以带动其他，譬如说艺术的观光、文化的观光。那像法国他们是一个文创大国，好，其实也是因为他们的历史发展，从文艺复兴之后就经过了这么久的时间的一个延续。那我觉得是需要时间还有热情。那当然就是说我们也是尽量在校园推广，或者说尽量以展览的形式或者出版，然后像网站大家也是都可以去看。那我们希望就是以自己一点小小的力量可以慢慢推广出来。那当然希望说这个愿景可能过一两年我们可以更容易的回答，然后也会得到大家更多支持这样子。对，我觉得其实有一点难说，就是说有的时候你生活在其间，然后你很难说去很具体的分析自己的感受。好，所以我觉得那如果是这样的情形，就不如就是譬如说我刚才有讲到的五种感官去，可能用慢一点的速度，然后有一点心，就尽量不要美感疲劳。像刚才我们有讲说在拍摄的时候，其实刚开始我们很迷惘，因为觉得就是我们生活的环境。哦，可是我们就是说譬如说像有一个给自己一点时间，提炼出一些专题啊，或者说你可能今天我就是做一个美食之旅，或今天我就做一个像童话季啊，好，这个其实都或者说艺术季，我们以这样的主题，然后慢下来脚步，然后或换一个观点啊，或者说以你譬如说我们都生活在这边，但是我们以不同的回家路线，然后去看这样子的情形。我想这个也是法国人教我们的一些事情，就是慢慢的去体会，然后转换思考，然后多跟人家互动，好，然后去对各种艺术形式产生兴趣。我觉得这个都是一个蛮重要的领悟。哦，那我觉得这个也是可以应用到我们周遭环境的一个方式。